我没来，怎么就把吃的抠了呢？多抓点鱼嘛。多抓点鱼，这我的吃的，我不2000块钱买的吗？钱你给转了吗？钱没转，现在转。你没来就给我干了，不讲理呀！看能不能出货啊？哎呀，真2000呀！我寻思你说着玩呢。不定好的2000块钱买它鱼塘吗？这1天1夜水中鱼塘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，现在应该干鱼了，咱赶紧下去抓去吧啊！怎么了？看看去，哎呀，来扔扔去啊！这个大呀！哎呀，这怎么叫你摔死了？没死啊，嘎嘎的抓尾巴抓上来了，这怎么不动弹了？比刚才那个还大吧？天天张嘴呢，怎么不动？刚才挖油呢，比刚才那个大。这嘎啦倒是不少啊！啊，捡点嘎啦回本吧，直接干出2珍珠发财了，有没有珍珠就赔本了啊！哎呀，没有刚才那个大，你看这个大，这个比那个大一点。啊，这个大，是吧？哎，哎，又一个，什么？正儿八经的大鱼。哎，不抓了？不抓了，回家拉锅，就地炖哈，下午再干。鸵鸟呢？这不搁这吗？啥时候炖，成哥？拉倒吧，你给我留点念想吧，你给我。大鸵鸟下大雪就炖，人家别人吃大鹅，咱吃鸵鸟。这大鱼漂子是不是好吃啊？这玩意儿相当好了，鱼漂是相当高端的食材了。哎呀，不行啊，炖不下呀，炖不下，锅小了，你得换锅。锅不拎了，8运锅呀！哎呀，大鱼哦哟，见着了！哎，深水炸弹往膏里头，葱姜蒜膏里头，哎呦，红辣椒膏里头，膏了。啤酒大白莲膏里头，长白山秘制小料，野花椒膏里头，上点。这那么大鱼还不够吃，还弄个纯正的本地小溜子劲儿。那必须的呀！啊，要不2000块钱咋花这种地儿？来个叫花鸡，这是赚点的，这还搭个鸡，大个鸡，来点盐，再来点盐。抱我去吧。来，你别在这儿，再这么过去。这就完事儿了。完事了，放边上完，这边炸火啊！哎呀，太带劲了，看没见？水出了啊，水出了，来吧！哎呀，这一个大鱼头就一盘，一个鱼头一大方盘，够用。好了吗，交换机？好了，嘎嘎带劲呢。哎呀，哎呦，我操，这得冒些气儿呢。它只拿下就行。看看去，哎呀，相当带劲了啊！哎呦，烫手啊！哎呀，入味了吗？入味了，嘎嘎带劲！来，尝尝快！